小狗嘛。好的。其实现在好皮哦，在现场，尤其是我们拍戏的时候，他就好紧张，然后就紧张，他呼吸声都大，然后我们说好奇怪，哪来的声音？因为他的呼吸，平常没有的，好奇怪，你开机他都突然就重起来了，就说这他会紧张哦。水漂课程，老一人交五块，刷卡。摘的自己买的，买了买了。那天我们去那个路边上买的，在碑林，碑林那地方。家里贴在脸上，变成叔叔这个样子。雨都流下来，学友们，学友们，学友们，下学期那种。挂年演唱会，
一路上有你，苦与甜也愿。大的那个美瞳的那个妆，还是很萌的。给他看了一张网上的猫咪的照片，就是那种。然后我说：“哎，你看这个像不像你？”啊，哎，有点像。我说：“你把你的那个照片发一张，我给你 P 一张 P 一块。”然后就把他的那个，他也是绿色的眼睛，那猫咪也是绿色的，就 P 一块，还挺像的。有可爱的一面，然后也有凶悍的一面。Ready Go！ 大师姐站起来。你该站起来了，哗就站起来了。希望这真的不要雷倒人家，雷倒你别怪我。观众的呼唤，我们需要你，哗就站起来了。而好像确实挺好玩的。帅气啊，帅气啊，帅气啊。第一次，我经历过第一次世界大战，在现场没有死。其实这是我第一集的时候我就买了很多，然后这次开始看，但这次看呢，第一你看全都这是二，然后买了无数个这个冷血，全都是二，一全找不着。所以真的是四大二，四大二，四大二，冷血二。但是我又重新买了一套，还是好好拜读一下。跟一飞，我们会一起看《非诚勿扰》啊，看《非诚勿扰》，看《非诚勿扰》。一眼发了一个猪的表情过来，我说你果然是那个幼稚园大班的。他说不对，不对，不对，其实我是被评为小学级的，你是幼儿级的。意思就是我比他还要幼稚。
小无情真是太逗了。五六岁吧，六岁，那眼睛里全都是那种想法和思想。就我觉得他的情商比我高，我很受打击，因为看他之后我觉得我怎么那么笨呢，聊天都不会聊，看人家都会聊天。风吹了一杯茶，夕阳泡影了楼马，回头看雪染白长头发，少年被风吹打，容颜未改心又罢，我爱你爱让我放下。一只手握不住流沙，两双眼留不住落花，风吹草雨落下，你心如野马，等下时光静等一下，千只雀追不上流沙，万只蝶抵不过霜打，水滴是风在刮，我声音沙哑，放下容我将你放下，愿你江湖日夜不留不念不说话，繁华世间若水三千一瓢怎沉下，风吹凉一杯茶，夕阳泡影了老马，回头看雪染白长头，都不骗我的吗？我一直不去回忆，因为每回忆一次，我的心就痛一次。风吹凉一杯茶，夕阳泡影了老马，回头看雪染白长头发，少年被风吹大，容颜未改心又罢。求求你，别跟着我。忘了你。